等等！嗨，这么巧啊！他在搞什么呀？他可能中毒了吧？ 的一个眼神，一夜梦在我心里。这晚怎跟你相见？会否心动望着我？不懂开口，我怎样做？去告诉你这段心情，但愿在今晚的。 能让这份情传达你心。Oh, Miss May, this rose is for you. Well, 因为100块钱三支，你解了就弄坏了一支，所以 this rose is for you too. 真是个奇怪的男人！你竟然敢泡妞！我最讨厌泡妞的男人了。帮我一个忙。好啊。啊！我说，你们两个还不快穿上衣服！